做好朋友，我们都是好朋友，这样的事真不错。我们都是好朋友，大家来做好朋友，我们都是好朋友，实现愿望真不错。我们一起牵起了云朵，手牵手下暂时不害怕，我们一起向前走，手牵手不顾这里好不好，我们的美丽岛，大家来做好朋友，我们都是好朋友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猪宝宝玩具共享基地，我是猪爷爷。我们这边不卖玩具，但是我们让你玩不完的玩具。小朋友在这边玩，你可以想象吗？他可以玩好几个小时，好长时间都不会累哦。大家回家就开始睡着了，所以请大家爸爸妈妈能带着孩子来这边，一起快乐的度过快乐的时光。哦，相信会有一个美好的一天。那今天我们要玩什么玩具呢？我们今天还是来玩一个森林家族好了。森林家族的一个什么？森林探险小屋。哦，好大，都很大哦，非常的大。好，我们就开始玩吧。这个是新玩具，好棒的玩具哦。出来，好的，好，其实这非常的简单，只要把它安装上去，头对头。放上去一个了，来了，树木放在这边，好，栏杆。好，还有一个栏杆在后面。好，车，旗子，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接下来呢，当然，来到森林家族就要有娃娃，有娃娃们，有娃娃。这个应该说是小 baby 的，那我们今天拿的这个是比较大人的。好，我看看有没有小孩子的。哎呦，这个比较像小孩子玩。还可以坐在这里，啊，可以坐着，好，我们让他坐着好了。坐着，然后这边旋转咯，慢慢的旋转起来咯，起来咯，起来了，哦，起来咯，好，我下来咯，这是他们的森林小屋，好。看看有没有别的小朋友呢？这边还有一个比较小的小朋友，小熊baby， 跟小狗 baby， 小男孩。看看
翻身，坐着车车。小熊，娃娃，可以在这边，我们从后面放好了，这样看好了。哇，小熊看外面。看外面。还没小 baby 嘞，还没小 baby， 哎呦，还有个小 baby。好。那森林呢？小屋当然要配上森林大树啊，树木是不可以缺少的，对不对？花有草，有漂亮的花。这样子漂亮吗？很好看哈、哦！你也赶快来玩咯。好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，我们等一下开始收拾咯。来，先把树送回我们的树木基地。我们这边有非常多的树，可以让你满足你的漂亮的。好，然后这样娃娃，先把娃娃送回家去。一样，娃娃送回家。好了，这个娃娃，这个娃娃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里，熊，小朋友的娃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要数学哦。好，好了，我们收拾好了。森林家族非常有趣，也非常热闹，欢迎大家赶快来玩。还有好多森林家族等着你来玩哦。我们再见，拜拜。